混沌社会，一班真正女侠正义现身。女黑侠木兰花虽然是一个女仔，玉面女杀星二三十人啦，都唔系佢个皮噶。女飞侠黄莺，佢不但止打得好嘢，黑夜猫而且心肠又好。黑杀星可以讲系女中嘅豪杰，为活罪，为理想而战，呢个系我哋应尽嘅义务。逢星期一至五，女侠领风骚 ，TVB 粤语片台。